这台200多的乌尼莫克，我打算花2000多块钱来给它改装升级。今天又有新的进展，把这个车厢的防滑板给它做一个不锈钢的防滑板。这个是塑料车厢，这个防滑板它这个花纹也不太好看，也不太仿真。今天我用这个不锈钢的这个钢板来做一个。现在量一下这个车厢里面的这个尺寸。现在这个不锈钢的防滑板已经裁剪好了一个合适的一个尺寸，严丝合缝，固定好就可以了。不装这个不锈钢的防滑板，这个塑料感挺重，不好看。现在给这个不锈钢的防滑板开了6个孔，直接装到这个车厢上。螺丝呢，就用我们这个14车比例上用的这个飞镖螺丝，2块5一颗的这种，比较奢侈，看到没有？做工也是非常好，不锈钢的。现在用这个专用工具把螺丝全部都拧紧，怎么样？这质感是不是还可以？下一步就是给这个车改装一个轮毂盖，把这个轮毂盖做上去。装上之后大概就是这个样子。最近我会把这一台200多块钱的车，能换的件儿、能改的件儿全给它改了。谁白发，谁为爱出了家。